大家好呀，欢迎来到米中看剧。今天我们继续讲解卧底第十五集。上集说到，黄某案件再审前一天，严秀收到来自市长的礼物，金泰烈想用手中证明黄某无罪的证据与市长交换，与总统通话的机会，但市长并不愿跟他交易，转身将其杀害。至此之后，无人知道自焚者遗书的下落。当年在金泰烈葬礼上，严秀泣不成声，朋友们义愤填膺。金泰烈死后，国情局第一时间将他火化，生怕家属进行尸检。面对金泰烈母亲的质疑，他们愣是说错把火化同意书当成了拒绝解剖书，让老人家签字，这明显是在弄虚作假。这时市长猫哭耗子假慈悲，他一脸悲伤的前来吊唁，硬是挤出眼泪。自我介绍时，市长说着自己像众人一样是个担心国家命运的普通人。得知自己崇拜的偶像竟然要牺牲队友与市长沆瀣一气，严秀遭受打击，不相信录音的真实性。郑贤连续两次皱眉闭眼低头，五官拧在一起，一脸悲伤地看着老婆，他的表情已经说明了一切。严秀始终无法相信，三年前他找到了自焚跳楼者的遗书，他一直认为是金泰烈故意藏起来，为日后救出黄某做准备。严秀现在才知道，他留着遗书是想和市长做交易。严秀魂不守舍，不停回放着录音，直到天亮。今天黄某案终于开庭重审，有了自焚同志的遗书，黄某被判无罪，当庭释放。一无所知的黄某感谢金泰烈藏着遗书，严秀内心感慨万千，却不忍心告诉黄某实情。心情不佳的严秀请假休息，一直以来的信仰崩塌，他瞬间变得迷茫，不知该为何而活。郑贤在一旁安慰，一路走来严秀都在为弱者发声，为正义而活，以后依然如此就好。严秀现在对自己充满质疑，而这点正好是市长喜闻乐见的，从精神上摧毁严秀，将其打倒。严秀受到启发，他不会被影响，也不愿停下，他要继续去做自己认为对的事。职员们继续调查聚宝盆计划，女职员发现市长似乎用了特殊活动经费去投资，文件上也有转款给证券公司的记录，过段时间又会有成倍的金额转回该账户，这一看就是在投资股票，外加市长的手下小朴又是金融界的专家，很有可能在帮市长管理资产。议员约秋瑾见面，劝他识时务者为俊杰，不如踩着即将下台的严秀往上爬。次日青瓦台首席召开记者发布会，宣布严秀因滥用职权被撤下公调处处长一职，而秋瑾升职为公调处秘书长。与此同时，秋瑾带着手下通知严秀被革职，职员们没想到秋瑾竟然背叛大家，小警察更是拽住秋瑾的衣襟，本想教训对方，却反被打倒在地。气不过女职员上前，本想给秋瑾一拳，没想到被对方躲过，拳头打在了同伴鼻子上，瞬间流出鲜血。严秀见状只能服从命令，从处长的位置退下。另一边，郑贤和老上司跟踪组长找到他的藏身之处，并把地址发给严秀，但想给市长定罪，平板电脑是关键。老上司知晓平板的下落，那天他背叛郑贤，将平板还给市长，却反被羞辱。老上司气不过，在市长家门口消气，正巧看见市长带着平板出门，一路跟踪，发现他将平板带回了国情局，想必是放在了自己的办公室里。现在严秀被撤职，无法对国情局进行扣押检查，唯一的方法就是郑贤冒险进入市长办公室拿出平板。那么问题就来了，出入国情局需要刷工作证，想进入市长办公室需要他本人的指纹。郑贤早有对策，首先他撬开国情局职员家的门锁，躲在屋内，等到对方回来后将其制服，拿走工作证。至于市长的指纹嘛，上次小朴打开市长的保险柜时拿出了他事先制作好的市长指纹，但当时情况紧急，小朴忘记将指纹回收，被谨慎的郑贤收了起来，这次正好派上用场。而严秀虽然离开了公调处，但他依然没有放弃追查真相，他带着信任的职员们回到曾经工作办公室，大家齐心协力查出真相。女职员发现市长那边提前知道国家级秘密情报，接着再把私自拿走的钱投资到可以暴涨的股票里，就这样钱滚钱，待到时机成熟时再杀掉知情的小朴。结合上次郑贤得到的几人打高尔夫球的录音，严秀明白了，赚来的钱被用来买选票，力保市长支持的议员能够顺利进入青瓦台。职员们恍然大悟，跃跃欲试，发誓要阻止国家被市长等人控制。而小警察接受命令去监视组长，发现他却订购了许多条纪念毛巾，并将样品带回办公室，毛巾的大小正好适合放贿赂款在其中，但严秀却发现了其中问题。到了各党派拉选票的日子，身为公正党阵营的议员在台上慷慨激昂发表演讲，
增加支持者凝聚力，台下民众被感染，高呼支持公正党，议员找准时机点燃全场高潮，发誓要带领公正党将韩国改造成全新的国家。此番言论夺得大家热烈掌声。演讲结束后，议员为大家分发礼物。这时秋瑾吩咐手下赶到拉票现场，收到匿名人举报议员贿赂支持者，手下检查礼物，发现盒子内只有盘子，并无贵重贿赂物。另一边，平和党也在进行拉票，警察收到举报来到现场，打开礼品，在毛巾下面发现了贿赂款。女议员一阵诧异，惊慌地向警察解释这都是误会，可证据确凿，女议员的辩解也显得苍白无力。这时严秀出现，早在小警察带回毛巾时，他便发现毛巾上写着平和党，组长与议员他们是一伙的，怎么会去订购与平和党有关的毛巾呢？其中肯定有猫腻。于是他派小警察紧盯组长，拍下了组长用毛巾礼盒调包盘子的视频。议员他们打算以贿赂的罪名解决掉平和党这个竞争对手，有视频作为证据，平和党的危机解除。当警察询问严秀是何人作案时，严秀看向门口车里的组长，警察上前调查，组长本想逃跑，却被小警察他们拦住，无奈之下，组长只好狂踩油门加速逃离现场。半路上遇到赶来的秋瑾，秋瑾用枪打爆车胎，组长被迫停车，与同伙下车逃跑，组长飞奔逃离现场，同伙被小警察逮住。众人惊讶秋瑾的身份，原来他与严秀串通好，为了让敌方掉以轻心，合伙演了这出戏。逃跑组长向市长汇报作战失败，刚挂了电话，市长又接到职员通风报信，他的工作证被政协偷走。市长意识到情况不妙，立即赶往国情局。与此同时，老上司带着政协来到国情局，当初组长为了让老上司监视政协，买了辆出租车贿赂老上司，并以国情局的名义办理了相关证件，并录入了车辆信息，所以这辆出租车能自由出入国情局。来到地下停车场后，政协从后备箱出来，利用工作证顺利进入国情局大楼，并按照老上司指示找到市长办公室，利用指纹成功进入室内，开始翻箱倒柜寻找平板电脑，却一无所获。同时市长赶到停车场，在楼下放风的老上司立马向政协通风报信。时间紧迫，政协思考着平板会被藏在哪里呢？他忽然想到，市长总是自称是爱国者，很有可能放在与国家有关的地方。政协来到存放荣誉证书的柜子，在一个奖杯下方发现了平板，大功告成。政协带着平板离开办公室，却看到市长正往这边走来，他急忙返回藏在屋内，在市长不注意时离开办公室，没走几步被保安发现，前有保安，后有追来的市长。市长一见政协立马开枪，政协躲进旁边的办公室与保安厮打，光线不佳，市长总是无法正好击中政协。政协找准空隙跑到停车场，坐上老上司车逃离国情院，市长紧追其后拼命射击，可最后还是被政协他们跑掉。今晚先是计划失败，后是平板被盗，市长气不打一处来，对着组长就是一顿狂殴。但不幸的是，老上司中弹，政协急忙送他去医院，老上司奄奄一息，他一直惦记着自己的家人，最后没有了呼吸。另一边，严秀晚上开车回家，在一条小路上看见前方车辆抛锚停在路边，好心的严秀停下车想帮帮对方。正在修车的612朝严秀走来，严秀见状按下车窗，想问对方是否需要帮忙。本集结束，希望编剧能以正常人的思想去写剧本。大晚上天黑，女性独自驾车回家，非要停下来帮忙，还按下车窗，完全就是在告诉反派，求求你抓我吧。好了，讲到这里了，欢迎点赞留言关注米虫，每天定时打卡米虫看剧，一整天嘴角笑弯弯哟，拜拜。